每个人的身上多多少少都会长一些痣，只是痣长的位置不一样而已。有的人痣会藏在头发里，有的人长在手脚上，而有的人的痣则藏在鼻尖上。那么你知道痣长的位置不一样会有不同的预示吗？那么现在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。鼻尖长痣的女人面向桃花运旺盛吗？鼻尖长痣的女人很吸引周围异性的关注，不管他们的颜值高不高，总是会有很多异性为了他们而神魂颠倒。如果他们没有找到自己的另一半还好，但是如果已经处于恋爱中的话，那么他们旺盛的桃花运就会直接影响到自己的感情生活，很难稳定下来谈恋爱。鼻尖长痣的女人感情是比较曲折的，她们虽然会有很多的拥戴者，但是却始终找不到那个最适合自己的人，甚至在感情上还会因为第三者的破坏让她们变得不再相信感情。虽然桃花旺盛，但是总是好坏参半，想要找到最适合自己的人还是要好好的选择。鼻尖长痣的女人是非常有魅力的，她们对自己很自信，从来不会因为自己比别人差而自惭形秽，和她们认识的异性总是会不自觉地被对方的魅力所吸引，就算她们整天挡在家里不出门，都会有异性主动地联系她们，完全就不需要去担心有没有男朋友的问题。鼻尖长痣的女性人缘关系非常的好，她们很会处理自己的人际关系，总是能把朋友的朋友变成自己的朋友，她们的异性朋友总是比同性朋友来得多，也能够非常友好的和大家相处。在相处的过程中，她们的乐观会给别人带来很多的正能量，不被喜欢都难。每个女生都是有虚荣心的，都渴望喜欢自己的人越多越好，越多的异性喜欢自己就代表着自己越有魅力，也能满足自己的虚荣心。但是桃花运旺盛有好处，自然也有坏处。如果感情处理不当的话，很容易给自己带来很多的麻烦，所以面对感情还是要理智的去对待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和我一起传承